老公，干嘛？我们田里面路边那个草都好长了，去除一下呗。我前天才除过了。啊，可能是下雨了，都没有什么效果啊，还有好多草嘛，你再去除一遍呗。就那样了，我不去了。行吧，那我自己去。哎，老公，这哪里来的洗衣机啊？买的呀，你前段时间不是总喊着要洗衣机吗？我就是随便说说而已的嘛。反正现在糖醋有地方放了，但是天凉了以后洗衣服也不伤手嘛。嗯，这个好，谢谢老公，我要去做饭了，赶紧去吧。平时看着没什么，知道不？每次看你这样穿，我都是痛苦。啃你的玉米。